自落之月，唐·孟浩然。煌煌三十载，书剑两无成。山水寻吴越，风尘雁洛京。扁舟泛湖海，长衣谢公卿。且乐杯中物，谁论世上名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凄凄惶惶三十年，文明武功两个都没有成就，去吴越寻山觅水，厌倦了洛阳京都满眼的风尘，撑一叶小舟去泛游镜湖，向达官显贵做个长衣，姑且享受杯中美酒，为什么要计较世上的功名？